看着这些裹满麻酱的肥牛和面条，是不是特有食欲？这个呢，是我刚刚用方便面的面饼做的麻酱肥牛面，不仅香气四溢，哎，做法呢还超级简单。第一步，找一个你家最好看的小碗，在里面码上葱末、蒜末、小米辣、白芝麻、辣椒粉，还有花椒粉，然后烧点热油，往上这么一泼，把香味泼出来。第二步，生抽、老抽、糖醋、盐各来一勺，再加上一大勺芝麻酱，飞速旋转，搅拌均匀。第三步，哎，再找一个好看的小碗，把方便面饼煮熟，过一下凉水，丢进去，再放上烫好的肥牛、花生豆。吃香菜的小伙伴还可以再放点香菜，最后把刚才咱们的灵魂酱料往上这么一淋，哎呀，这个麻酱肥牛拌面就搞定了。怎么样，就我这小面条，你们一顿饭能吃几碗？咱们老规矩，评论区见。我觉得对于一个麻酱爱好者来说，最最好吃的东西莫过于麻酱拌面还有麻酱肥牛了。哎，然后今天呢，这两个东西同时出现了，尝一下。我这真不是自己夸自己啊，太好吃了，就不仅有特别浓郁的那种麻酱香味，还有刚才咱们调配的那个各种底料爆香的味道，哇，真的比普通的那种麻酱拌面要更好吃。麻酱肥牛，今天是煮了半斤的肥牛，也算是小小的肥牛自由了一下。哇，满足。上午今天咱们来吃火鸡面加脆皮小鸡腿，我看他们都往火鸡面里面撒这个芝麻海苔碎啊，太小了，所以今天呢就换成了最近特别火的这个三胖袋原味瓜子，它也都是人工首选，一粒一粒选出来的，每十斤里边只能出二两，所以瓜子都非常饱满，而且没有坏籽啊，特别干净啊，重点是好吃不上火。我最近看个电影看个剧啥的，全靠它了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来一口裹满瓜子仁的火鸡面，吃起来特别脆啊，这绝对比撒芝麻过瘾。哎呀，来一口这个脆皮小鸡腿，嗯，冰冻奶，哇，哇，
豆这底下全是瓜子仁。啊，哇，满足。